可以塞吧，加油，这个可以。你怎么知道他会往后？哦，哦，哦，哎，等一下，这个爪子，你看这么斜，哇，史海宝竟然知道他下去的时候会在那个地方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iba， 我是爸爸，我是赖宝。对，他是小蝴蝶，要睡着了。对，要睡着了哦。因为我们今天难得来高雄嘛，我们刚好去波特局，那去完之后就顺路吃饭完，就想说要不然来这边玩一下。结果来了发现，哎，这间怎么那么眼熟？原来小海宝这间你小时候有来过。他在小孩这边骑车。对，大概一二年前吧，因为那时候就问高雄哪边好讲，大家都推荐这一间。只过了一两年，不知道这边变怎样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想说，要不然我们就来再夹给大家看，看现在的亲子游乐场啊，就是过了一两年了，看有没有好夹。对，那我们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夹。够够。第一台他选一后十嘞。对，因为中秋节要到啦。对。你夹你夹夹夹前面的。那你夹不到吧？你觉得可以？你问我们看看好不好？这里可以吗？我觉得再过来一点，好不好？这样好不好？有了耶！夹大柚子，一颗柚子，算好夹。这个大概10块、20块就可以夹一颗，它滚下来的。那一颗柚子平均大概多少？外面买菜市场？没有买过，不知道。单手夹娃娃，看到没有？我帮你按。好，拜拜。Yeah！ 哇，两颗哎！来，大象。我看到了大象。夹大象哎。先看好哦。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收到。No， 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可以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他说我可以的，我可以的。夹给他。夹有点斜斜的。夹屁股。夹屁股。啊、你帮他对一下， okay。 可以吗？他可以。这个要补位。爸爸说要补位耶，这只不要按哦，这只。夹那只，这不是前面那只，它会掉下来。哎，哦，很好，这甩一下就出了。我也要甩。你要甩啊？哦。妹妹睡着了，所以爸爸没办法夹娃娃，因为妹妹一定要躺在我身上，所以今天交给你跟妈妈了，好不好 ？OK。你可以发挥吗？可以。那全部都给你夹，可以吗 ？OK。好，来。头剪可以吗？好，我看你夹，看你1000块可以夹多少。哦，差一点呢。这个时候吧，我跟你说要夹哪里，好不好？对对。你先听爸爸讲。对，你先等一下再按，你先听爸爸讲。然后前面。前面这个。捏前面，它会捏起来，还会掉下来。哦，要掉下来了。夹卫生纸不用很开心，卫生纸是必出。必出。哦，要下一块。10块。然后再夹一包，不要。好，来啊。那一包好像快出了哎，这个你看得到吗？看得到啊。啊，对对对，嘿。哦，哇，用压的吗？可以啊，夹可以啊，这个你随便夹随便出了。真的哎，好吧，这个饼干，我跟你讲，今天我们尽量少挑娃娃了，娃娃难度稍微高一点，你挑这种饼干让他夹。哎呦，哦，差一点。你觉得这个位置？ No。 用压的吗？可以可以用压的。好。OK。哦，可以，再一次就出货了啊！乖一点，乖一点，靠谱一点。哎呀！你要爪子要在外面一点点，越洞口的地方，然后捏到它就越容易出货。你觉得这里夹得到吗？夹不到一口气。对，你要这样，你刚是不是都在这里？你不要按啊！你先不要按，我都给你封印了。你先不要按，来来来，投钱。哎，你去错地方了。等一下，好，你不要按哦。
来，我爸爸跟你说的意思就是你要动口一点，这样对。哇，它就有机会整个拉出来。那夹嘴包花掉下来。180，好夹。这很贵吧？哦，终于。看我夹。耶，慢慢踩了。好，鼠大爷帮我夹个水可以吗？我夹水罐吗？你好啊，水罐。今天是鼠大爷发挥。哎呀。可以再来再来。你要去哪里呀、啊？它压在上面太重。你看它爪子会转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看它爪子下去，大概会抓到哪个位置，然后去控制爪子的方向。好啊。要帮忙吗？我帮你甩一下好不好？看能不能夹到这一罐。哎呦！哦，就是出下面那一罐。我不知道夹哪个。好，塞吧。那这一罐可以夹，在前面。哎、欸、哎、欸。哦，终于夹到了。哎、哦、呦了！哇，塞吧，棒啊！我跟妈妈一样。一起，对不对？哇，老婆在偷夹腰果、哦。那大哥换我夹。好，换你。换我。哎、欸，这个是有机会啊。对对，夹右边的。Nope。换妈妈，换我了，轮流。那你再继续就换我。好。哎，你想说要往内丢？对对对，很棒。好，各位，妹妹呢，终于在推车上睡着了，我们终于又可以来玩一下了。那你控制，封印。等一下哦，好看。这是爸爸的问题。好，来，来吧，来，按。我两个位，我们一起啤酒。对，其实他这边有一些技巧要甩，才夹得出来。这个呢，就是要夹最前面的，抽起来就有机会了。不是的，助理啊。哎。哎、欸，有了有了，来，给你跑，夹后面那一包掉出来了，这一包好不好？好。耶！哎呀，好了，这一包。你看，这夹到一包掉了。哎、欸，它是可以拉。可以可以拉哎、欸。是啊，我要卡住哎、欸。哦。哇，到了！老板，我们等一下去拿后面，三秒速很快哦。这样子。把你好，交给你了。耶、yeah ！这是什么？史迪奇。儿子要发挥。老板加油啊！我的史迪奇靠你了。哦，有吗？哦，好丢哦！你刚刚那个丢出来。哎、欸，他现在开始有一点。他现在开始有一点。我才说他开始比较有会一点对准，对，这样擦笔的，对吧 ？Good， 先吃日本冲绳的黑糖奶茶，这个可以吗？可以，可以，来吧，加油，这个可以。你怎么知道他会往后？哦，可以，他应该不知道，只是刚好，刚好是不是？对，啊，这一罐，哦。哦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它那个爪位，而且它刚好对准，对不对？因为它会往。你看这个爪子，你看这么写，这么歪，史海宝竟然知道它下去的时候会在那个地方。它那个角度，觉得说它会往那边。哦，可以，厉害哦，谢谢。谁要夹蛋蛋？哦，马上被抢走，连个机会都没有。嗯、啊，今天是你儿子发挥。妈妈，我要你靠近，然后按要不要？好，好，这样嘞。有了吧？哦，两颗，哦，两颗蛋。妈妈，先我吃，这个都太里面了。我已经很久没看到娃娃机会放玩具。我可以偷的，有还是多多少少？很少啦，现在很少。哦，可以哦。biu， 飞上去了。那夹右边的。好。我跟你讲，这里有一只，
这里有一台，等一下哦。好。你怎么看？哦，快出来了，你有看到了哈？对，没错。来吧，帮你甩，嘿，这样。Nope。这里吗？好。对。有没有？猪猪。好，我先动可以。车车车可以。好，那换我们夹了好不好？好。我夹上去。这骗小孩造型。有。这是饼干造型的笔袋。笔袋，好可爱的笔袋哦。太扯了！哦，有了有了有了！爸爸要不要我帮你们控制啊？等一下，爸爸快夹到了，你等一下啊！快出货了！来吧，帮我夹。好。帮我看。我已经夹好了。有了吧？哦。还好出了。弹出来哎，耍宝幸运星，最后五十块让妈妈奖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削铅笔机。妈妈，你已经可以出货了，真的。哦，漂亮哎。哇！哈哈哈！闪到会耐工。这个可以吗？不行。小熊饼干要不要？对。最后20块啦。10块。没有。好，各位，我们夹完了哈。所以我觉得跟1-2年前比的话，一定有稍微落差了。但是我觉得白发其实大同小异，就是夹的过程啊，就是稍微会觉得要再熟悉一下。要甩一下。对，要甩一下。如果是对小朋友，你如果真的要纸上人家出货了，还是有一点难度。基本上还是夹得到东西，对，你看甩把还是夹很多。今天几乎都他夹。对，今天都是他发挥的嘞，对不对？朱大爷，你今天为什么可以夹那么多？因为我每一天都一直在夹娃娃，所以就夹很多东西。每一天？你每一天都在？没有每一天。没有吧？我没有一直带你去夹娃娃吗？只有你放假的时候。那你喜欢夹娃娃吗？喜欢。喜欢哦，你喜欢夹给大家看吗？喜欢。真的哦，好，那下次再夹给大家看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好了，各位，那我们今天呢真的很开心，又来到高雄这边，然后夹给大家看。那当然还有很多台我们没有机会夹到，因为我们大概今天只夹了1000块嘛，因为我们还要带这2颗呢回台南，所以时间比较不够嘛。那大家有机会再来玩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喽，下一部影片见，拜拜。妹妹睡着了，睡着了。